Three, two, one, go！ 大家好，欢迎来到灵魂太空船，我是这集飞行宇宙的领航员夏琳，很高兴与大家相聚在这个探索灵魂之旅的时刻。欢迎舰长琪琪老师，大家好，我是琪琪，以及其他的航行者。大家好，我是你。大家好，我是子轩。大家好，我是梦梦。最近还蛮困扰的，觉得我的生活看似一切很顺利，真的很顺利哦。但我内心啊就会感到有点空虚，尤其是对工作会觉得缺乏热忱，然后我就会开始自我反思，我对现在的工作虽然可以胜任，但是缺乏真正的热情。然后我对未来就感到有一点迷惘，感觉我内心有一种要做些什么事情，我能做的不是只有这样而已，我应该有什么事情要去做，但我想不起来。就是好像你现在在做的事情，不是你应该要做的事情，应该要做的事情。哦，所以即便就是现在的薪水还不错，然后看你也到处玩得很开心，但是好像内心有一个空虚的未解的感觉，让你开始想要探索一些事情，是不是？对啊，就是工作吧。我觉得工作占生活还蛮大部分，但是就是缺乏热忱。我自己也会，我自己最近的状态也是，就是刚忙完一个大案子，结束下来之后，本来想要开始为自己下半年度的独旅去计划，但突然觉得找不到一些生命中的热情，而且我觉得在这种状况下，就会开始去思考说，我的自我价值到哪边，在哪里？难道我活下来就是为了一直工作吗？然后我就开始思考自己的天赋使命到底是什么。我就觉得好像有一些事情不只是工作上应该要去追求的，就会开始觉得很纳闷。我觉得那个状态好像是赚钱的过程中不是全然的很开心，或者是没有很投入在工作上的时候，就会去思考更深的一层天赋使命的问题。而且我记得我刚开始在跟你们讨论的时候，你们还问我说天赋跟使命有什么不一样，可是我当下会想说，它不就是同一个东西吗？对我来说，天赋使命就是同一个东西。我发现很多人会把天赋跟使命，然后跟工作连接在一起。不是，我的问题是，我的天赋使命是天赋给你的使命，我连你们讨论的前面的天赋我都很自然的忽略，仿佛我就是忽略我自己本身是有天赋这件事情一样，我只是一直想着我要来这个地球的使命是什么，做什么事情，对，我的使命到底是什么，然后一直到跟你们初步的聊天的时候，我才发现原来天赋使命它是架构在两个东西上面，一个叫做天赋，一个叫做使命。我觉得这是我自己蛮有趣的发现啊，就是完全没有想要 focus 在自己的强项，就只是想说我到底要去做什么事情。所以你把天赋的赋当作动词在使用了，对，就是变成一个赋。我上天赋予你的使命，对，我连想那个天赋的时间都没有，我就只是一直在想着使命是什么，使命是什么。那刚好也借由这个机会，想说，琪琪也可以帮我们来讲解一下天赋使命，天赋跟使命之间的差别在哪边呢？天赋是一个人天生拥有的独特才能或者能力，或者是资质。可能表现在智力或者艺术、社交、创造力等方面哦。那你们有想过你们自己的天赋吗？我本来是真的没有想过但是你们开始讨论之后，才想说，我有一些可能擅长的事情，就是可能会观察小细节，问其他人会根本没有观察到，或者说有时候直觉力很强，然后就会觉得应该大家也都有这些直觉力吧。但是可能别人没有。我发现有一个有趣的地方，就是你自己好像不会特别去观察自己的天赋是什么。对，因为我发现这些觉得自己好像习以为常的事情，别人都会认为这是你的才能跟天赋，但是对我们来说已经太习以为常。你不觉得这好像是一个什么特殊的技能？通常都会是别人说，像你们可能就很常说我擅长做什么，但我好像不会自己特别的自觉。对你来说是很容易的事情啊，像组织统整对你来说超容易，可是对其他人来说可能蛮困难，会很头痛。非常对啊。你要我主持，要我做一个总结，哎呦，太难了。
就像我之前在工作上，我就觉得，企划这件事情大家都会啊，你就只是做个 PPT， 有什么难的吗？我真的会这样，我没有刻意要自视甚高，我真的只是觉得说，这个很难嘛。所以天赋是不是就是一种与生俱来，本来就可以做的，很轻松的可以完可以成，得心应手，而且还可以做得很好。那反映在实质面上就是一种能力，比方说你比别人更会跳舞、唱歌、做菜，像某某的直觉力也是一种特质。我觉得倪轩就也是很擅长观察别人，这个也是一个特质，而且直觉力，我觉得好像有一点敏锐，很容易洞察别人的情绪。子轩，那你有觉得你自己的天赋是什么吗？我真的是想不到所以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子轩很适合规划、计划，而且很有行动力。对，他非常有行动力，他通常都是第一个去做的人，他会想到什么就是立即去尝做试。但像我的话，我就会开始去思考说啊，这可能会遇到什么困难，我要先去解决，就是我会有很多很多的铺陈，所以我的行动力并不会非常的直觉表现在做事情上面。你们这样一讲，我就发现我应该是蛮勇于冒险的。像你现在自己一个人在国外，也是说出去就出去啊，这也是一种对非常有行动力的一个表现。真的是要从朋友之间讨论才知道不然一开始真的找不到。能言善道，表达得很好，然后你会噼里啪啦一大串就好像讲了2页书的感觉，跟一般人的对话是不一样的。等一下怎么有点觉得你现在趁机抱怨？应该没有这个层面吧？完全没有称赞对话我是在称赞他听出来是称赞吗？我觉得很厉害，因为像很多人会有表达困难症，你可能叫他站起来发表一些事情，会支支吾吾或讲得不顺。但是如果你现在马上 cue 他讲话，他可以噼里啪啦叭叭叭叭叭讲2分钟都不会断掉对，子轩绝对有这样子的很厉害能力。对，而且他的就是口条还是好的，口条他不会非常好说因为临时被 Q 讲不出来，他还是说我好紧张但是呢怎么样噼里啪啦啪啦讲完了。这样你有比较 get 到你自己的天赋了吗？有，感谢你们，我正在做笔记。所以天赋其实就是我们可以比较容易做的比别人好又快的地方。当然很多东西是透过后天的训练，你还是有办法去达成，只是一开始的起跑点感觉就是站在比较前面的地方。那说完天赋，我们来聊聊使命。使命，大家觉得使命的定义应该是什么？我觉得使命感觉就是 something big， 就是非常非常大事，你感觉要去干一件大事，你感觉要去拯救地球，要去号召很多人，对，号召很多人，然后拯救流浪狗，让全台湾的流浪狗都得到安全的庇护，就是它是一件很大很繁琐的事情。我就觉得我自己的使命应该是要做些什么事情对这个社会有贡献的，我这个生命在这个地方好像才有一点意义。我觉得我的使命是跟我个人有关的，跟大风大浪或者社会世界没什么关系。我觉得是属于我自己的。我这一次想要下来地球干嘛？比较是这种使命的感觉。刚好帮到别人的话，就是顺风车而已那种感觉。那琪琪究竟使命是像我这样的定义 something big， 就是很难达成？干大事的节奏，还是像某某这样子，其实你就是专注在自己身上，有时候你可能就是自己去做一个体验，就是一个使命了吗？究竟我们该怎么去定义使命呢？使命其实是一个人认知自己在人生中应该实现的目标或贡献，那这通常与价值观、人生意义和对其他人或世界的影响相关。其实大部分以利他为主。所以不管是利大众，或是只利一个人，或者一只狗、一只蚂蚁，可以想到一只蚂蚁、一朵花，其实都是利他哦。对，但是是以利他的角度，就是他已经跳脱于我们个人在追随我们自我成就上了，你想要去做的一些对自我以外的贡献，像是鼓励路人的一句话，这就是你来的使命。某一个因为你不知道你讲的这句话可能会有一个蝴蝶效应，会影响很多人。就是无形中的。那我想要再回到一开始，为什么我们通常都是在比方说工作上得不到成就感的时候，会开始去思考天赋使命？还是说天赋使命应该跟工作画上等号嘛？它等于我们现在在做的工作吗？不完全，因为现在社会普遍比较重视职业成就，
而且工作占据了大量的生活时间，最少一天有8个小时，对吗？对，所以将工作视为实现自我价值的主要途径变得比较常见。但我们并不需要把天赋跟使命和工作画上等号。天赋和使命不一定得和工作直接相关，可以表现在生活的各个层面，例如在家庭中、社区服务中，或者创造性的表达等等都可以哦。豁然开朗。觉得我刚刚这样听完，我就发现我之前的迷思就是好像你的天赋跟使命非得要做一个职业，比方说你想要帮助这个世界，想要救人，好了，好像以前就会觉得你是不是要当那种医生跟护士你才可以救人，但是其实这样听起来好像不一定非得要从事某一个特定的职业你才可以达成你救人的使命，而是你在从事不同的事情或是做不同的事情的时候，你可能就已经在走使命的这条道路了。我认为是我们在发掘自己的天赋，因为你刚成长的时候，你一开始不会知道你自己的天赋到底是什么。那我们就透过可能跟人社交，然后出去外面社会工作的时候，你会慢慢发现，哦，原来这方面的特长可以让我在工作可能很顺利。原来我有这样子的一个天赋。那我们再把找到的这个天赋运用在我们会有成就感，或是会觉得它是我们的使命的一个地方，这样子会不会比较有相关联？所以其实工作好像是在帮我们去挖掘我们自己的天赋使命的一个管道。它可能就是可以把它当成一个我们探索的一个场域，但是并不一定我们从事的职业要跟我们使命有关联，又或者是说我们的天赋只能被局限在职业这样子的一个领域跟范畴里面。但我还是想要回到刚刚去讲，为什么有些人我们大部分会把天赋使命跟工作画上等号。我觉得刚刚琪琪有讲到一个点是，我们会把工作视为实现自我价值。当我们自我价值在工作上面没有办法满足的时候，我们就会去思考更深层的自我价值到底可以发挥在什么地方。我们会去思考生命可以发展到什么样子的高度跟深度的时候，这个天赋使命的词汇好像就冒出来了。对啊，因为上一代好像都没有在谈什么使命这件事情，对不对？对啊，因为他们感觉就是连基本的温饱都已经有问题，很痛苦了。我就发现我现在跟我父母在谈我想要做什么，我的使命，他们没办法理解。你还会想要跟他们谈，也是蛮厉害的。对，他们应该只会想要叫你去工作，工作就好，好好找一份工作就好。对啊，那琪琪，我们可以怎么样透过哪些方式来探索自己的天赋跟使命？又或者是说，天赋使命应该找吗？还是我们就等着他自己找上我们？其实找到自己的天赋与使命，通常都是一个内省的探索的过程。那可以通过自我反思，尝试不同的兴趣，以及学习和开放的心态来发现哦。那天赋通常表现在那些让你感到愉快和轻松的活动当中，使命则可能来自内心对世界或者其他人的贡献感，那这以利他为中心。这个很认同。那我好奇的是啊，像琪琪你自己本身是一个非常会向内探索，而且其实好像也是一个很顺流在过人生的人。那你自己观察，你从以前到现在的天赋跟使命有改变吗？天赋没有什么改变，但是使命倒是改变了一点点。所以使命是会变的。我觉得是阶段性的吧，因为我们成长了，使命也会阶段性的做改变。所以其实随着你的生活经历不一样，人生历练不一样，使命也会有阶段性的做转变，给你的强度可能会让你更强。就是因为你的能力够了，所以他给你增加那个难度。那我自己观察下来，我觉得蛮有趣的地方是，小时候好像爸爸妈妈不会跟我们讨论天赋跟使命的话题，完全不会，只问你功课写完了没，然后联络簿拿来给我签。他们最多会送你去学才艺啦，我知道同学们会去学英文啊，或者是学跳舞。但长大之后，我们可能就会很自然而然的，就是追求在课业上的好成绩，追求完之后读一个好大学，好大学毕业之后去找一份好工作。但是他们都不太会跟我们聊
关于天赋或使命的问题，或是我们到底想做什么？这是不是跟时代的差异可能也有关系？因为现在是在一个扬升时代的地球，所以在扬升时代的背景下，意识转变通常被描述为从三维的意识是物质、竞争、恐惧为主导，然后转向为五维的意识转变，而五维则是爱、同理心、平和和灵性合一。所以可能是我们的父母在教育我们、养育我们的那个时代下，我们是在一个三维的世代，通常会比较聚焦在竞争的状况。那个时候他们光要让我们有温饱，会聚焦在让我们有温饱赚钱给我们的情况，但我们现在好像已经可以满足自己基本的温饱的需求了，物质比较容易被满足了。对，我们相对也有一定的经济基础满足了，然后跟随着我们的思维转向五维的意识转变，所以我们开始会去思考一些利他的事情，就会更关注天赋使命。就当你吃得饱之后，你才会想着，哎，我好像还可以做什么。哎呀，就是身心灵这个议题也是后来比较多人在讨论的，以前爸爸那个年代根本没有。所以这可能都跟扬升时代、新地球有关系。现在做冥想的人这么多，而且身边有些朋友会去做灵气治疗，或是颂钵帮助你放松，或是一些能量治疗啊、瑜伽这些，好像都是这个时代才有的。对啊，就像我们几个当初会来找琪琪做量子催眠，都是想要去探索自己内在的东西。所以新地球人类的人生不再只是生存模式，随着人类意识的提升，尤其是全球关注灵性觉醒和个人成长的趋势增强，人们更倾向于寻找内在的意义和自我实现。这与灵性养生的概念有关，因为更多的人开始关注自己与宇宙、自然以及其他人之间的深层连结，而开始追求不仅仅是物质上的成功，而是精神层面的满足感。哦，所以这种趋势就是代表我们都走在一个扬升的路上咯。所以我们不妨也可以把工作就当成探索我们天赋的场域，那也不要太急着去想自己的使命。就像刚刚琪琪说的，时间到它可能就会慢慢来了，又或者是说我们现在正在经历我们当下要为这个新地球做的使命。也许你的存在就是你的使命了。哇哦，对不对？那不知道听众朋友们，你们有没有想过自己的天赋使命是什么呢？如果还没想的话呢，不妨先借由我们这集先破除一些自己对天赋使命的迷思，后续呢我们也可以再加开一些跟天赋使命有关的议题，持续的跟你们一起来探索咯。灵魂太空船，我们下次见，拜拜，谢谢大家，拜拜。